这是虎爸给小老虎的爱心专属小秋千，但是在秋千的大小选择上好像出了一点点意外，这咋钻不进去呢？这是诚心给我准备的吗？如果有的时候你们像我一样也遇到困难了，那不如就放弃吧，这样就没困难了。你就看看，哪个虎能有我聪明？这躺上面得多晒啊，还得是我吧，占据了这个院子里最阴凉的地方。但是我咋感觉有股臭脚丫子的味呢？难道是给我热出幻觉了？特大喜讯，特大喜讯！吃饭了，吃饭了！绝对没有一只小老虎能不喜欢吃饭，能战胜午饭的东西只有晚饭。给你们看看我们的虎族小聚餐，也可称我们为干饭小分队。每一只虎都是优秀的干饭虎，